回来关心气象。哇，这个雨带好像洗衣机一样，不断的甩进来。现在南部持续下大雨，气象时间交给淑丽了。好了，我们从雷达回波图当中啊来看一看啊，什么叫做跟洗衣机一样啊？因为台湾是一个大低压带当中嘛，然后呢，现在在台湾海峡有一个热带性低气压，所以全都是逆时针旋转。你内侧的话呢，这逆时针旋转，所以带出来的都是强劲的西南风，还有呢就是啊这个强劲的这些很强的这个对流雨带哦，然后外侧这边是低压带的影响，所以整个呢在双重逆时针旋转的情况之下，你可以看到这个就好像呢洗衣机一样，有没有螺旋雨带就不断的在冲击台湾当中。但以现在啊累积雨量来说，从凌晨0点累积到现在。花莲跟台东啊，目前累积最多，因为像是台东的鹿野已经有285毫米，另外花莲的富里这边也有291毫米。那气象署呢发布的这个豪雨特报里面，花东地区是属于大豪雨等级，当然在这个台南、高雄、屏东，今天还是要超大豪雨警戒。以现在这个时间点来看的话，最大的时雨量出现在一个台南、高雄还有花莲。台南的仁德现在刚好有非常旺盛的对流这边，所以现在呢有这个强降雨，仁德这边呢时雨量有35毫米，另外花莲瑞穗这边的话呢也有30毫米，高雄的仁武哦这个雨也是累积啊又大又快又急的，仁武这边呢是29毫米。就连嘉义这里都有强降雨哦。那我们呢，就从这个卫星云图啊，大范围的卫星云图进一步来看。对不起，要先讲影响时序哦。那最主要呢，我们先讲卫星云图好了，然后再来讲影响的时序哦。那为什么呢要用大范围的卫星云图？一来解释的就是呢，整个台湾的环境场，这台湾的环境场还是处在一个呢低压带当中，热带性低气压就在台湾海峡、澎湖附近，那么因此今天强的西南风甚至偏南风会导致呢，除了原先啊这南台湾地区啊有这种呢豪大雨之外，今天就连东半部地区都要特别小心警戒，而且呢会有大豪雨等级的雨量哦。那另外呢，就是啊，台风的消息。这台风沙德尔台风，这沙德尔台风呢，当然现在距离台湾有多远？距离台湾的东方啊，台北东方1670公里远哦。那上个礼拜我们就说了，到了礼拜3的时候，它会走到琉球群岛附近。上个礼拜看呢，事实上啊，各国的路径啊，还有模式啊，都还分歧哦。没有想到呢，到了这个周末的时候，礼拜6、礼拜天的时候，大家呢完全趋向一致了，是走这个下坠球的方式啊过来影响台湾。那也因为呢它受到啊整个大低压带的影响，接下来礼拜3之后开始逐渐的往台湾下坠球的方式来靠近，那么因此呢影响所及就是呢台湾就会被它直接的侵袭了。所以呢我们从影响时序当中啊来告诉大家了，来刚刚呢我们啊说了，现在世界各国的模式，然后这是世界各国的路径，我们特别挑出来比较主要的，那就是美国、日本跟黄色这一条线是属于呢中央气象署的路径。那大家大趋势都有了，大趋势就是看起来就是一个下坠球路线的这样的一个台风。好，什么时候对台湾有所影响？如果按照中央气象署的路径方向预测不变的话，礼拜4的时候呢，清晨它就开始碰触到我们台湾海警的警戒线了。然后呢，在礼拜4的中午，其实暴风圈就差不多会接触到这个基隆北海岸的陆地了，然后呢开始下坠之后，礼拜5清晨啊是暴风圈笼罩最多的。那这一次来看的话，其实呢它越靠近台湾，沙德尔的强度啊是会减弱，预估呢会是在中台的下线到轻度台风上线来影响台湾哦。所以呢这样一个路线让我们想到2001年的纳莉台风，但是我希望大家不要把沙德尔跟纳莉拿来比，因为呢那个是完全不一样，只是路径真的都很类似，都是属于特殊路径的台风。那因此如果呢从未来这几天的天气变化来看的话，我们呢还是提醒大家，
前半周就是要小心豪大雨，后半周就开始小心沙德尔台风。那今天呢，这种强西南风还有低压带所带来的这种超大豪雨，甚至剧烈降雨，今天在一天，礼拜二、礼拜三呢，其实整个低压带就移到大陆去了。我们这边呢，降雨会趋缓，但是会下哦，只是呢没有那么剧烈，雨量没那么多。礼拜二、礼拜三喘口气，礼拜四、礼拜六这几天就会是沙德尔影响，而且我们可以看到，主要呢影响最明显的就是中部以北，尤其是在北部地区，雨量跟风势都会比较大。后续再为大家做观察。不过呢，最后淑丽再次提醒了大家，要出门之前呢，当然今天南部跟东半部是今天降雨的热区，无论如何，大家还是小心警戒。时间交还给这个韵涵。我是陈韵涵，淑丽早安，韵涵早安，各位观众朋友，大家早安。淑丽，这周末到底怎么回事啊？南部暴雨真的南部的乡亲啊，真的辛苦了哈。哇，你看可以看到，事实上呢，这个整个天气的掌握啊，其实是有的。一来呢是台湾处在一个大低压带当中，然后呢带上来是强劲的西南风，刚好强风轴对准台湾，这整个是季风西南季风的一个环境啊。然后呢里面呢，在这里面呢又有呢热带性低气压哦，像现在呢，在我们台湾海峡澎湖附近就有一个热带性低气压，所以你可以看到整个台湾仿佛啊，就像洗衣机一样啊，都是逆时针的在旋转啊，然后逆时针在旋转呢，把这些啊丰沛的水汽啊全部往台湾这边带，而且重中之重呢，就是啊我们的南高屏地区。今天呢，事实上南高屏啊，有没有台南、高雄、屏东、雄青啊？好多地方淹水了，不仅淹水，都停止上班上课了所以呢，我们就先带大家一块来看看啊，到底这2天气象署啊开启了所谓的大规模剧烈豪雨作业。那呢，其实这个严重跟重视的程度其实是比照台风的哦。那我们就进一步来看看哦。来，你可以看到这2天，礼拜五在这个礼拜六、礼拜天，全台湾都下到雨了。这张雨量累积是2天的雨量累积图，你可以看到最多的地方就是在嘉义以南的部分，尤其呢，你看，紫到发白的部分紫到发白的部分，那就是呢台南、高雄跟屏东这3个县市最多的地方。来2天，高雄的楠梓累积了754毫米，同样超过700的是屏东的马家732毫米。那第3名就是在台南的永康678毫米。好了，除了台南、高雄跟屏东之外，然后呢，你可以看到南台湾屏东旁边的台东达人当然也受到影响，可是呢，这个雨量差不多是切一半了。台东达人也有386毫米，也是大豪雨等级。那另外呢，在嘉义的部分，大埔这边则是有310毫米。那我要说，礼拜六跟礼拜天，事实上呢，光是在台南跟高雄啊，昨天一整天下的雨量就有超大豪雨，来到了500毫米之多。所以这2天，礼拜六跟礼拜天，蕴含几乎大部分的雨都是下在昨天呢。而且是不是一波未平，一波又起？接下来不是还有一个沙德尔要来吗？哎呀，真的是这个礼拜啊，大家真的都要皮绷紧一点了尤其是因为呢，这南台湾啊，南部地区看起来呢，今天这种剧烈降雨，这种超大豪雨还是会持续今天1天的时间，而且今天呢，包括东部地区也是呢会有这种大豪雨的现象。可是呢，今天在1天，好不容易礼拜2、礼拜3雨呢会缓一点，对不起。虽然还是不稳定，可是看起来礼拜3就有海上警报跟陆上警报了。那接下来大家可能稍微有个空档趋缓，要赶快又要做好防台准备了。对，所以接下来我们就要来讲会影响我们的，那当然就是沙德尔台风了。我们可以看到呢，这沙德尔台风上个礼拜呢，淑丽就讲了，其实呢，它呢这个礼拜差不多到了礼拜3会走到琉球群岛附近，然后呢
我们到时候再来看它到底会怎么走。结果呢，就在呢这2天，哇，世界各国的模式预测有没有看到？哇，现在呢已经开始有共识了，也就是大趋势呢已经差不多了。你可以看到啊，在这一张图里面，沙德尔现在距离台湾多远？现在沙德尔在这边是一个中度台风的上限。然后呢，台湾在哪里？哦，台湾在哪里？台湾在这里。哦，相距呢差不多1350公里。好了，接下来它往下坠球的方式而来啊，所以呢，你可以看到哦，这个下坠球的这个路径，坦白讲也是比较罕见的。那这一次差不多呢，在礼拜4、礼拜5，它就呢整个下坠，整个呢往西南西的方向，然后来影响侵袭台湾。那也因为世界各国的模式呢已经有共识了，所以来我们接下来这一张图呢，里面呢有包含了就是啊，这个世界各国的路径，其中比较主要的就是美国跟日本还有台湾中央气象署的路径，然后呢再结合了暴风圈以及呢台湾的这个海上警戒。好，如果按照中央气象署目前呢所估的它的行进方向还有它的速度不变的话，那我们可以看到差不多在礼拜4清晨的时候，沙德尔台风它就会开始碰触到台湾海警的警戒线了，然后进一步呢再走礼拜4差不多中午的时候，它的暴风圈就要接触台湾的基隆北海岸了。那接下来之后，它就要下坠球了，开始以下坠球的方式往西南西的方式，然后来影响台湾。所以这样的走法呢，它的暴风圈铁定是会呢影响台湾的。所以差不多是在中部以北的部分，礼拜5的清晨它是笼罩最多的。到时候差不多呢，就是呢中部以北，特别是在北部地区、北台湾地区，所以这个路径的台风来讲的话，影响最明显，风雨最明显，也是呢在中部以北的地方。所以如果按照这样的一个影响的时序来看的话，那中央气象署预计在礼拜3的时候，就要陆续发布海上台风警报跟陆上台风警报喽。韵涵。哇，这样看起来沙德尔台风是一个下坠球对，所以那降雨热区会是在北部吗？降雨热区如果以这个路径来影响的话呢，那当然了，就是呢北部地区的影响是会最大的。但是还好，这个台风后续走的这个速度也是蛮快的所以但是呢，毕竟它还是一个台风那现在看起来它要增强为强烈台风几率是比较低的那就会是以中度台风的上限这样的姿态来影响台湾。所以你看这2个礼拜一直到昨天、今天，我们整个降雨的热区主要偏重的都是在南部，今天会扩展到呢这个苗栗以南，还有整个东半部地区。那接下来台风来了，接下来主要的战场就会在中部以北了。那周4、周5这影响最剧烈的时候，大概是哪些地方会有下雨？来，所以我们进一步来看看，今天是礼拜1一个礼拜的天气趋势。那最重要呢，我们就要来告诉大家今天呢还是要特别小心小心的是什么呢？小心的就是呢这个低压带低压带，还有呢在台湾海峡这个热带性低气压的影响还是呢持续会把呢这个丰沛的水汽给带上来。尤其今天整个呢降雨的范围还是几乎呢全台湾都有。那在苗栗以南的部分呢，甚至都会有豪大雨。那越往南走，当然南台湾还是会有超大豪雨。那今天呢要特别提醒的，那就是整个东半部地区了，因为呢整个东半部地区看起来吹的都是偏南风到东南风，在这样的情况之下呢，整个呢丰沛的水汽会往台东还有花莲的地方灌。所以今天尤其在花莲，特别是脆弱的地方，苏花公路、铁路的崇德路段，还有堰塞湖，今天要特别的小心警戒了。好了，然后呢再到了礼拜2、礼拜3，整个大低压带呢就西移到大陆那边去了。所以呢，这整个强劲西南风的影响终于告一段落。但是呢，还不是不下雨你可以看到大环境上来说，还是呢偏南风，还是
有一些水汽，雨不会马上的停，只不过雨小了，雨缓了，变成呢这种超大豪雨没有了，而是局部有大雨的情况。那呢天气的不稳定虽然还是在，还是会下一点雨，但至少呢礼拜2到礼拜3，大家可以稍微松一口气，然后紧接着就要做好防台的准备了。因为呢礼拜3这一天，刚刚淑丽说了，气象署呢不排除就要来发布台风警报了。礼拜4到礼拜6这一段时间，台风的暴风圈接续就要开始影响了。那我们从这样的一个雨区预报当中，大家就可以很明白的知道，如果以沙德尔台风的路径来讲，那其实呢，在整个风跟雨比较明显的地方，那就是中部以北，尤其是在北部地区，特别也是一样，在山区、近山区的地方，是这一次的降雨的热区。当然，因为台风距离台湾还有1000多公里，1300多公里，所以呢，我们接下来就要持续的锁定它后续的动态，然后呢，大家赶紧做好防台的准备，比较重要喽。所以沙德尔台风如何影响台湾，我们就继续看下去，还是要持续锁定我们的东森新闻。当然了，而且呢，我也不知道啊，今天一个礼拜新的开始啊，我们呢一来带来给大家了，还是呢这种超大豪雨、大豪雨这样的一个警戒。第二个呢，又讲说，哎呦，好不容易啊，这样的一个大规模的降雨啊结束之后，马上迎来的又紧接着是台风警报，不知道大家的心情如何哈？有点紧凑了哈。不过我们的气象也要给大家一点正能量。对，我就在想了，今天到底要不要播美好世界？但是呢，因为啊，我觉得还是要让大家的心情啊，转念一下，对不对？昨天呢是24节气的处暑啊，我就发现啊，今年的处暑好不处暑啊。本来处暑呢，都大部分啊都还是呢非常热，对。但是因为大低压带的关系，你看我们的天气多么的不稳定，所以今天呢，淑丽的美好世界到最后还是决定赶快了，让大家呢看看这些花花草草。这个小花，这个是台湾原生种的植物哦。它虽然名字叫做印度杏菜啊，但是它可是台湾原生种呢。而且呢，有没有？它是这种水生植物，往往啊，在这个花市当中啊，其实你都可以看得到它。因为呢，淑丽也曾经买来过，养了一阵子啊，然后看到它呢，这个一叶，然后一花，然后呢这样冒出来开的时候，然后呢小小的、白白粉粉的，然后我就觉得，哎呀，心情真的有被疗愈。那今天希望呢，也是来自于高雄的郑俊雄，他呢拍的这个印度杏菜，然后我们借由这小小的，你可以看到这个小小的小白花，希望也可以疗愈大家的心情。而且呢，它的花语就是欣欣向荣的意思，也希望呢这样的一个欣欣向荣能够呢带给大家了。韵涵。好，这样心情是稍微有点转换一下了，但是我们还是要持续关注我们的气象资讯。好的，那呢接下来我们就赶紧来看啊，因为一个礼拜新的开始，不只是高雄下大雨哦，台北这边也开始下起雨来了，希望大家千万不要不录哦。来展开今天一个礼拜新的开始，8月24号，今天呢是礼拜1。那一开始当然还是要告诉大家，气象署持续发布了豪雨特报，而且现在呢大规模的剧烈豪雨作业还是持续哦。那我们可以看到这里面呢，紫色的部分就是呢，今天还是会有超大豪雨的地方，超大豪雨警戒，包括了台南跟高雄、屏东。那另外红色的部分呢，则是大豪雨警戒。所以今天要特别提醒，就是花东地区、恒春半岛，今天不排除都会有大豪雨等级的雨量。橘色的部分，也就是在中部这一块到东北部，今天不排除会有豪雨。至于黄色的部分，也就是局部会有大雨的地方。那接下来我们呢可以看到的是，今天从凌晨0点累积到现在，雨最多的地方则是在东南部跟南花莲的地区，因为呢现在啊雨最多的地方啊，包括像是呢花莲的富里，已经呢来到了260毫米这样的一个累积雨量，台东的鹿野也超过260毫米。所以呢，我们还是特别提醒，在南台湾的部分，
分，还有花莲、台东的部分，今天要特别的小心警戒。从雷达回波图我们可以看到，整个台湾就是在一个低压带当中。这低压带当中呢，这里还有一个热带性低气压，所以有没有发现整个风向都是这个西南风这样转上来就有呢，里面就有强烈的雨带。因此呢，现在的雨最大的地方还是在南台湾，包括的台南南区现在64毫米的时雨量啊，花莲的富里，还有呢高雄的甲仙，现在的时雨量都超过了45毫米，都是这种剧烈降雨，而且呢是强降雨。而这样的一个长时间的剧烈降雨来说的话，当然会有这些呢致灾性的一个灾情，因此提醒南台湾东半部地区的观众朋友一定要特别小心了。那当然呢，中部以北天气是比较稳定一点点，但是呢局部也是有下雨。从目前温度啊，我们可以看到现在的温度上来说的话，本岛几乎都是或大或小都有雨的，除了台北现在的温度是28度，那台中啊、高雄啊、花莲现在都是在25、26度，离岛地区只有马祖现在的天气是稳定的，那金门跟澎湖都有雨，温度在26到27度哦。那从卫星云图呢，我们就可以看到整个天气上来说，台湾就是在一个大的低压带当中啊，可以非常的清楚。然后呢，这个热带性低气压现在在台湾海峡，今天呢就会往福建的地方过去，整个大低压带其实今天是往西边移的。好了，沙德尔台风它的台风眼相当的清楚，现在是中度台风的上限，而我们说了，礼拜三到了琉球群岛之后，接下来就是下坠球要来影响台湾。那么因此今天的雨区预报，我们提醒了，今天降雨热区除了南部之外，增加了东半部地区。那中部以北主要呢雨都会是午后大雷雨，当然上半天就会有雨，午后的雨一加成，当然雨势就会更大了。那地面天气图特别提醒的就是气象署发布了陆上强风特报，在沿海其实都有8级以上的强阵风，这一点特别提醒海边的观众朋友还是要特别小心的哦。赶快来看看今天各地更详细的温度预测。首先呢，北部地区今天的高温是在29到30度左右，那中部地区今天的高温呢是在28度上下。那再往南走，南台湾今天都是停止上班上课的，那今天的温度差不多是在27到28度之间。至于啊，在东半部地区，我们可以看到今天的高温是在28到30度左右。那离岛地区呢，今天来看天气也是不稳定，那今天的温度是在呢30到31度之间哦。因此最后署理再次提醒大家，超大豪雨南台湾还是要特别警戒。另外要特别警戒的还有在我们的东半部地区，尤其花莲跟台东，那呢有一些低洼地区跟山区是里面呢最需要小心的地方，也提醒观众朋友多加的注意了。